大家好，我是农民冬梅。我们邻村吧有位大爷，他每天都是赶大集卖这个鸟，一只鸟就要400块。咱过去看一下是啥鸟这么值钱。你今年多大了，大爷？70多了，72了。72了，我看着你身体还挺好的。副业去，俺这位代表在副业。哦，就是，平常就是买个鸟喂喂它。就西安西这副业。哦。大爷，你是来卖鸟来了？卖俩卖药了。整是俩卖了药了。一般他这干了多少年了？卖了药，弄了一辈子了。就等于说，要是旁谁有那个鸟了，想卖了都放他该。对，放他该，他肯定你要卖了就作价。卖了就作价，他也不要你的东西啥。他不要你啥，这是大爷喂的鸟。好些品种，这是这8个，这是那最贵的。这哈，便宜。这个400，大爷卖的，赔钱给他，然后他叫俩放一块来，不知道，这个压水网来了又给他换一个。刚才问那些大爷吧，他说那是话梅，话梅就是叫唤的声音特别好听。鸣叫的时候也可好。小时候俺等于说是看那个，小时候学那个语文吧，小学里边都有那个话梅榕树，那声音真是太半夜吵过的都有。不知你们这儿有没有卖这种鸟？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儿吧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